哎呦我的妈！你是真行啊，孤老嘎子啊！要不是这秃噜把掉下来，我还不知道你往这里藏钱呢。挺招啊你！全是大票，一个零头都没有，就想大家藏是不是？要想家庭和和睦睦，老爷们儿必须得藏点小金库。这啥呀？藏宝图啊？这画的是个什么玩意儿？窗户？你挺会藏啊，顾老嘎子，突通差了，你突通过去，你能领队挖宝了，你都。媳妇儿，你太能抬举我了。我夸你呢。这啥呀？摩天轮呢？大风车。大风车？你给我等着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老嘎，你真行啊！你那心眼里全是道啊！你这藏钱可是有一套，你咋的？你跟我玩大家一起来找钱呢？没有。还哪有？没了。行啊，孤老嘎子，深藏不露啊！我错了，媳妇儿，媳妇儿。